在下宝山将军孙瑞带兵出征已有六年之久，现今又有一些新兵的加入，使我军日益壮大，更是注入更多新鲜的力量。此前六年，我们失败过，也成功过，我们在失败中吸取教训，永不言弃。也正因为我们的瑞士军团结和拼尽全力，在第四个年头，我们屡战屡胜。将士们，今天我们又迎来了新的战斗。 此战必定又是一场腥风血雨，但是我们无惧前方挑战，迎难而上，勇往直前，见证奇迹。我们要赢就赢个痛快，披披风，戴皇冠，这次我们的目标，第一，愿乘长风破万里浪，众将听令，决战开始。